酱油是生活中离不开的调味品，人们也开始关注酱油的营养了。可最近人们对铁钱花酱油却产生很大的误区，长期吃铁钱花酱油会导致铁过量吗？铁钱花酱油真的能改善贫血吗？不贫血的人群也能吃吗？今天的健康新时代就告诉您科学的营养观点。饼大厨还带来鲜香诱人的红烧栗子鸡和做法简单别具风味的味道酱油炒饭。更多精彩就在健康新时代。走进健康新时代，快乐生活吃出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就是每天带给你好味道以及很多养生知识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酱油我们大家每天都能接触得到，只要你炒菜呢，酱油是基本上必不可少的。那酱油呢，除了普通的酱油，还有生抽和老抽。那现在呢也出来一个新的酱油，叫做铁强化酱油。这个呢现在吸引很多人的注意。可是究竟这铁强化酱油怎么做才能发挥出来它最好的味道呢？究竟这铁强化酱油吃在嘴中能给我们带来什么新的味觉享受呢？今天我们就在演播室一起跟大家聊聊这个话题。依旧是用铁强化酱油给大家带来好菜。是谁呢？我们的饼大厨，欢迎饼大厨。你好，大飞。今天全程给大家讲解很多关于酱油以及关于铁强化酱油的养生知识的，是我们大家非常熟悉的老朋友，主治医师、医学硕士王静老师，欢迎。大家好。酱油呢，已经给我们的大厨准备好了，而且酱油只是个调味品，我们这边呢还搭配了好多这个主料。那么2道菜给您呈现出来，第一道是什么名字？这个红烧栗子鸡，红烧栗子鸡哦，栗子还有鸡，还有2个彩椒，当然配料葱姜，还有铁强化酱油。那好，那大厨咱赶快开始操作。第一步，我们现在给这个鸡腿处理一下，蘸劲儿。大厨，其实你看这个鸡腿究竟该怎么挑呢？挑的时候呢，这个要选择这个颜色呢，这个不要那个太红的，不要太红的，红晕的就是这个鸡呢有可能对没有放出血来，然后是这个不要选择那个太瘦的，对吧？有些小鸡腿呢，这个很小，这个很小的鸡腿呢，一般都是些这个病死的啦，或者是这个些不健康的，因为你像这个养鸡这个大型的养鸡场啊，或者这个食品加工这个肉食加工厂，它不会这个把一些小鸡在还没有成熟的时候，就销售了，它就把这个宰杀销售，是吧？如果它太小的话呢，肯定是因为它这个鸡在中途它出现了一些问题。看的时候呢，这个表面不要太干，如果太干的话呢，就是它也许这个放了很长时间了。还有一个就是看法呢是，它冰的时间长了呢，它这个边下一块呢，它会泛黄，就是或者是一些这个不是很正常的这种颜色。那现在我们给它斩大块，接下来看大厨怎么操作。这个鸡腿大家常吃，吃法也有很多。那鸡腿有什么样的营养呢？那首先鸡腿蛋白质含量很丰富，而且呢，它这个肉质非常的松软，非常的容易被人体的消化吸收。对那种身体虚弱的容易疲劳乏力的、月经不调的，或者是贫血的人呢，多吃一点鸡肉是很有好处的。没错。如果有些人担心这个鸡肉的热量问题，那就像今天我们选择这个鸡腿肉的话，可以把这个鸡腿的皮去掉，那就可以去除这种忧虑了。现在很多人说吃这个鸡肉呢，都担心这个脂肪的问题，所以说很多人选择把这个鸡皮给去下去。好，咱现在呢用2块彩椒，把这个彩椒里面的基因给去掉。再给它改成也是块，39块。今天和我们这个鸡还有彩椒一起搭配的呢，就是好吃的栗子。这道菜栗子鸡在很多地方都能吃到，它算是一个经典搭配了。而且据说这么搭配对身体也很有好处。对。栗子我们又称为是干果之王，可见它的营养有多丰富。那它含有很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还有很丰富的一个维生素，那可以软化血管呀，还有一个防止衰老、美容的一个效果。所以尤其是秋天呢，多吃点栗子，这种补养的效果非常的好。没错，那你看其实今天这个搭配呢，我听到的这个栗子和鸡还是个绝配。可能说你单独有这个栗子呢，它这个营养吸收的未必好，但有鸡的加入，就变得吸收的更容易了。而且呢，相对来讲味道也好。对，而且呢，这个栗子我们说它生吃是比较难消化的，熟吃呢又容易滞气。最好呢是选择在2顿餐之间呢，当做零食，或者是像我们今天这样做菜吃，不要呢饭后再把这个栗子大量的吃，这样会担心一个热量的问题，也会引起消化不良。好，这边我们要给这个鸡肉先焯一下水。那其实说到今天我们要和这个鸡和栗子一起搭配的这样调味品呢，可能很多朋友在超市中都看到了，就是它铁强化酱油。对，我在想这个铁强化酱油是不是就是说在酱油中加了一些铁？含铁的一些成分。那这个就跟我们家
里吃的碘盐是差不多的，对，就是等于是加了一个微量元素。对，因为现在在中国，强制性推广的这种营养强化食品呢，就有2种，一种呢是婴幼儿的辅食，还有一种就是你刚才提到的碘盐。那你像这种酱油，还有一些大米啊、面啊这些营养强化食品呢，都是属于中国有关政府倡导的居民自由选择的这么一种食材。那今天我们健康新时代呢也倡导一下，现在呢健康的一点就会使用铁强化酱油来烹调菜品了。现在我们把锅中慢慢的焯着。可是我现在也听说这样一个说法，因为它算是一个最近才刚刚出现的这样一个新的酱油。也不是，因为在2000年我国就开始推广了，尤其是9个省市已经做得比较好。可是很多人就会担心呢，说这个铁强化的酱油，它吃起来的时候，尤其对小朋友，会影响孩子们长个儿，因为它会夺走体内的锌元素。你像这个往酱油当中加的铁强化剂呢，有很多种。我国主要是一种钠铁，叫 EDTA 的，而这种物质呢是在这个世界卫生组织和联合国粮农组织的食品添加剂专家委员会在1992年就通过认证和验证，并且呢允许在世界大部分地方来执行了这么一个方案。在2000年，我国做了一个调查，就像在贵州省做了一个铁强化剂干预组这个少年儿童生长发育的一个调查，那30%和70%的缺铁性贫血得到了一个改善，就是用这种铁强化酱油。而且呢，这些组的儿童和青少年的身高和体重都有了很大的一个增长，并没有影响孩子的长个。就是说，反而呢不会影响孩子们长个儿，还会呢治疗缺铁性的贫血。那今天我们用它来做的这个栗子鸡呢，我相信味道会错不了的，因为饼大叔亲自来操刀哈，应该是亲自来操作。好，现在焯过水的鸡肉放在一边，我们锅中来一点点油，葱油，来点葱油，葱油在家里可以自己做是吧？对，就是用这个大葱，然后靠一点葱油，还要加点水，这是要炒糖色。炒糖色，我在想这道菜糖色一般的话，它会使这个表面成为一种带点红的颜色。对，这个糖色需要加水，因为这个单纯用油的话呢，不好掌握这个温度。这个比例在什么？糖和水还有油的比例是多少？1半1半，各1半，就是1:1:1。对，这个炒它的时候油温呢？油温要最好小火，一开始的先大火把它给融化了它，然后小火呢，你可以这个自由的掌握这个它的这个颜色和它的温度。可我在想，这个炒糖色是不是一般会比较需要一些技巧？除了这个来回推，还有什么需要掌握的？这个主要是一个火候跟这个你来回推呢，是为了把这个糖和这个油和水充分的搅拌均匀的它。今天做这道菜，我们要讲究那种略带一点烧的色彩，是吧？对，就是烧的嘛，烧菜。哎，这个炒糖色能对我们这道菜有帮助吗？还是说怎样？这个一个是这个菜呢，因为加了栗子，本身它就是这个一个甜口的这个红烧的菜，然后为了配合这个铁酱油，这个让它的颜色呢更加好看，把它炒了一下糖色。糖色一般我们在家里做的时候，做什么能经常用到糖色呢？这个做红烧的东西基本都可以，就是甜味要有甜味大一些的，像红烧肉啦，这个红烧那个猪蹄儿啦，红烧猪蹄儿都行，都可以。其实电视机前面的你哈，如果说喜欢吃甜口的菜的话，这个炒糖色这个技巧一定得学会。你看这个颜色一开始，这个炒到什么程度的时候，咱们就是想要的颜色就是一种红色了。哦，这时候你知道在家里做的时候呢，就应该注意了。当这个开始冒烟的时候，火就要改得再小。你看这样就可以了，就可以。要再加水，还再加水。哇！糖色炒好之后，赶快呢加入水，然后直接放入鸡。我们这个加入的水不要放太多，是不是？这盘不是属于加糖的过程。对，来回再炒一炒，放入姜片。你看这个炒糖色的时候呢，立刻把鸡腿放进去之后呢，这个鸡腿表面就沾上一层这个略带红的颜色，给人一种感觉已经倒上酱油了。没错，红亮的颜色，像我们平时用了这个老抽之后的颜色。对。再来点铁强化酱油。今天这个酱油呢，是我们平时吃的酱油中铁含量还要再多一点点的铁强化酱油。对，加一点老抽，还要再加老抽。已经上过糖色，还要加老抽吗？单纯这个糖色的颜色是不够的，因为刚才这个铁强化酱油的是生抽，它生抽呢，这个单纯用生抽做菜呢，它出不来这种红烧的这个味道。这时候我们再加一点水，你这个水呢，做不出这个鸡腿。你看啊，有老抽，有生抽，还有呢，我们之前用的糖色，现在这个锅中的颜色已经变成红亮了哈。这时候加入这个栗子，这个栗子提前不需要烫一下它吗？或者说焯一下？这个不用，因为这个栗子呢，它是这个买的是那种
这个罐头的成品。成品。我在家里呢就可以买一些那个带壳的栗子，带壳的，这个自己剥，回来自己剥一下。那个栗子吃起来呢，这个口感非常好。这个唯一的缺点呢就是那种栗子颜色不好，在家里煮栗子。经常会发现这个栗子没那么黄，黑哈。对啊，就是解决这个黑的办法呢，就想要做成这样的也可以。你把它买回来之后呢，这个去了皮，之后呢用糖水把它煮一下，煮完之后你再放起来，它就不会变颜色。糖水煮一下就变成这种黄色的了。对，哇，那我们大概这时候需要用这个什么样的火力来慢慢的烧它？就是中火就行。中火盖上盖子，对，大概多长时间？这个。也要10分钟吧，10分钟。那今天我们用的主要的调味品呢是铁强化酱油。对。可是现在很多朋友会对这个酱油有点担忧，说这个铁元素它毕竟是一种重金属，你说这吃多了之后肯定会重金属中毒啊，这句话有没有道理？是这样的，我们家的这个铁强化酱油的铁呢是微量的铁，并不是说大量的铁。那根据中国居民膳食营养素参考摄入量的一个规定呢，每天成人摄取75毫克以下的铁是对身体没有坏处的。那我们成人每天从膳食当中摄取的铁量呢，大约是18到26个毫克，而从铁强化酱油当中摄取的铁大约是2到4毫克这么一个微量，所以这两者加起来呢，也不会远远的不会超过75毫克。况且呢，这个酱油是一个带咸味的一个调味品，没有人把它当做饮料去喝的，所以你即使是比较喜欢吃咸的人，一天也不会喝上1斤2斤。所以说电视机前面的你，为了保证你平时的微量元素不缺乏，咱呢可以把家里的酱油选择这种铁强化型的。我觉得是因为这个糖色的关系，这道菜呢要比单独放生抽要亮。对，是不是？主要是这个糖，这个你如果单纯的往里这个加糖的话呢，它不会有这个效果，不会这么亮，是吧？但是你炒出这个糖色来呢，它这个成了一种这个焦糖的味儿了，它这个才会出现这种效果。那说到这个铁强化酱油，很多朋友也说，其实呢，我们多吃一点这样的酱油呢，能够治疗缺铁性的贫血。对，刚才老师也说了，有这么一个报告，那个地区真的改善了。对，我国缺铁性贫血的人群有多少呢？达到1/5，也就是达到20%以上，尤其呢是妇女和少年儿童。所以说，缺铁性贫血的人，还有就是妇女儿童呢，多吃点这种铁强化酱油是很值得推广的。那么我真的觉得家里面反正用酱油，咱还莫不如用这种铁强化型的，这样呢还能省下一批买这个补铁保健品、补铁这个营养液的这种钱。对，你在日常的饮食当中不知不觉的就把这个缺铁性贫血的问题给解决掉了。解决了。这就可以了哈。那今天我们把这个栗子和鸡一起来炒这道经典的菜，不过我们加了铁强化酱油，我相信这就是一个补铁的大餐哈。那这边我们炒的已经差不多了，然后放入彩椒，放了点这个花椒油，红亮的。出锅之前，我发现这个栗子呀，因为也有糖色的关系，所以说表面也有一层焦糖。对，我相信这个栗子本身是甜的，有了这层焦糖之后，它会变得更甜滋滋的。这颜色太漂亮了。我真的觉得今天的酱油再加上之前的糖是强联手的感觉，对，不光好看，而且有营养。好，一起来尝一尝这道菜，增色的不只是颜色，还有它的营养。我觉得之前的糖色上的也够好，因为这个鸡肉的表面呢有那么一层刚刚好的那个焦糖的味道，它不是糊的，而是那种甜甜的香的味道，而且鸡肉的弹性我不在。而这个栗子本身就是那种软糯香甜的，然后外面挂上那种糖色的那种焦糖的甜味，好像两种甜味不一样，有一种很对比的那种感觉。没错，虽说加了铁强酱油，但是真的口味上没吃出来多大的不同。不过呢，我们在心里面去默默的想，它里面可是加了比平常的酱油多一点铁元素的，所以说吃起来的时候呢，真的很棒。建议你在烹它的时候，咱呢也用个铁锅，这样呢补铁的这个元素就更多了。那么今天饼大厨用我们的铁强酱油，刚才做的是第一道菜栗子鸡。王酱老师吃起来感觉有没有一些特别？特别棒，赞不绝口。尤其是那个糖色炒得那么好，而且吃它的时候心里会想，还能补铁，一举两得，是不是？那接下来呢，我们要用这些平时在家里呢经常不喜欢吃的隔夜饭做一个炒饭。对，一般我们吃过海鲜酱油炒饭，还真没吃过铁强化酱油炒饭能炒出什么特别的味道。那大厨，酱油给您，饭也给您，这边呢还有好多的配料，希望你呢今天教我们大家怎么炒饭，好不好？好嘞，这个今天用这个米饭呢，就是这个隔夜饭。隔夜饭就是这个上一顿的，或者是这个昨天的这个剩下的米饭。这个因为这种米饭炒出来呢，
比这个你现焖的米饭炒出来要好吃得多。它这个米饭的经过隔一夜，这风吹之后呢，它这个吃起来比较梗，比较有嚼头，变成一粒一粒的那种。对，如果你现焖出来的话呢，你这个它很难这个炒开。就是说，你如果是炒饭的话呢，最好选择隔夜的饭。对，正好处理了隔夜饭不知道怎么把它解决掉的一个方法。这等于是将残羹冷炙呢，给它变了一个法，变成这种美味佳肴。对。第一步呢，倒点酱油，把它给把这个米饭给拌一下。我家里做炒饭哈，一般都是在锅中直接放酱油，咱们这个提前还要用酱油，属于是腌一下这个米饭。腌一下米饭，这个能有什么样的味道好的提升吗？这个酱油味呢，能充分的吸收到这个米饭里面。因为如果你要单纯是炒的话呢，它这个酱油呢，它只是在表皮，这样呢，它会这个带给米饭渗透里面去。那这边呢，我们给米饭哈来一点酱油，我来倒，大厨你看多少量？好的，差不多就行。我觉得这个炒之前先用酱油拌，正是秉大厨做出这个炒饭味道酱油炒饭的关键所在。大饼美食其实各有个好味道，对，秘籍哇！这一般人是不能告诉，一般人不告诉，一般人他不告诉，是不是？因为我记得我有一个厨师朋友，他也跟我讲，他每次到一个饭店去吃饭，必点的肯定是炒饭啊，因为他说一个炒饭就是一个最简单的一个菜，一个饭式就能看出这个饭店厨师的水平来。验炒饭的呢，它不是验这个厨师的技艺，它是验这个厨师的用心度，对吧？如果你这个炒饭，因为它是个很简单的东西，炒的好坏呢，关键是在用心上。你这个朋友是非常会吃的，大饼美食的炒饭都特别用心，对，我们一到炒饭的时候，我们会想起很多事情来，想起父母啦，对，小时候爸爸妈妈给自己炒的饭，对。那么现在我们给这个炒饭呢一种新的吃法，拌一点这个铁墙酱油，一会儿再来炒。那说到这个铁墙酱油，我在想啊，其实你说很多人就会有这样一个比较笨拙的想法，你说我明明身体很好，我还不缺铁，我干嘛非得要吃这铁墙酱油？这个是什么点？是这样，我们举个例子来说，如果你把每天要摄取的营养素呢倒在一个杯子里，那肯定是越倒越多，然后直到满意溢出来为止。没错，但像我就可能营养有点过剩了。但人体是有进有出的一种调节机构。那每天我们用铁强化酱油当中呢，大约摄取2到4个毫克的铁质。那妇女和儿童呢就可以多多的摄取。那你像那个家里的成年男子，可能他本身并不缺铁，但是这个2到4个毫克的铁呢，也不会超过每天这个75毫克的这个总量的一个限制。而且呢，人体呢是一个非常强大的这种调节机构。它如果是它对这种营养素缺乏，那它的吸收率就会大大的提升。如果他身体不缺乏这种营养素，那呢他对这种营养素的吸收呢是非常非常低的。人体这么一个强大的一个调节机构来摄取2到4个毫克的这个铁剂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所以说你看哈，这个铁强酱油咱在家里呢还是适当吃一点。对，如果说你缺铁你还不知道的话，能给你补充这个铁元素。如果说你不缺铁的话，对你身体呢也没什么坏处。对，人体完全可以把它处理掉，完全可以，是不是？那这边我们呢跟它一起搭配的是香菇丁，还有彩椒丁、黄瓜丁，还有洋葱丁。这边我们再来一点卷心菜。这个粒儿呢，你可以家里有什么料都可以，都可以放一些，比如说剩的菜头，你像这个卷心菜呢，这个最好的一点的就是用这里面这个筋的这一块，这个叶呢，你可以做一些这个，你像那个凉拌干煸呢，干煸卷心菜啦，或者凉拌、炝拌这个卷心菜都可以。这个你可以把里面的这些这个。就是硬的部分，应该是一些废弃的东西，你就把它给利用在这个炒饭上。为什么我们炒饭是用这种硬的要好一些？这个是吃起来口感啊。如果用叶太多的话呢，你炒起来之后，这个它的水分太多了，会塌掉了。哎，的确。所以我们炒卷心菜喜欢吃那种叶的部分，这种梗的部分就可以做蛋炒饭，物尽其用。没错，咱呢有菜有饭，然后用的是一棵蔬菜，还不浪费，好不好？来，这边我们也给它改一下刀。那其实说到酱油呢，现在很多人哈民间谣传，我当时也信过，就是如果说你呢有一个非常白皙的皮肤，如果说总是吃酱油的话，它会让你变得黑，就是美黑，你知道吗？这个说的有没有道理？我觉得这句话真的是民间流传的，就是它没有任何的科学依据。如果照此来推断的话，那我吃这个，你想我吃大头菜，我就变成绿色的；吃黄瓜就变成绿色的；吃橘子就变成黄色的，这没有任何科学依据的。哎呦，那这都变色龙了，是不是？那这个是一个谣传，对。
所以说大家在家里吃酱油的时候呢，也不用这样的担心哈。那吃点铁墙酱油，今天健康新时代告诉你可以用来做炒饭，也很好吃。今天我们炒饭里面搭配的还有海鲜，用点虾不是切点虾粒，这个不用虾也可以，这个火腿肠呢，火腿肠，这个鸡肉丁，这个都行。总之就是刚才大叔说的好，您家里呢剩下什么菜头，咱都放进去，做个炒饭还香还好吃。当然炒饭里头少不了鸡蛋。对，我记得有一次还吃过这个加腰果，也很棒。对，腰果或者花生碎都可以。就是做这个菜呢，这个用一种这个专门蒸一个米也可以。就是用牛奶蒸这个大米，蒸完之后呢，这个再拌上酱油再炒，它又是一个风味。牛奶加对，因为现在的人呢，这个很多人喝不惯这个牛奶这个味道，是吧？你如果用牛奶蒸上米饭，它的营养还是一样的吸收。这个米饭的这个味道呢，它就是一个很特别的变化。对，这个米粒就会保吸这个牛奶和酱油的这种味道。没错，那如果加了牛奶煲出来这个米饭呢，那属于奶里面有钙。这道菜呢就是钙铁炒饭了，又有钙又有铁的，哎，更营养了。那这边我们把锅中烧热，现在开始正式的炒饭了。加点油，先炒鸡蛋，一点油就可以，一点油行。鸡蛋呢要炒的尽量的脆一点，干一点，给它炒成一个蛋花。对，这个酱油呢是个好东西。这个你像以前在欧洲国家的吧，他们都不敢吃这个酱油，他认为这个中国这个做这个酱油，这个非常的这个可怕，是吧？现在实际证明这个酱油吃了之后，对身体还是非常有好处，还是有好处的。那现在啊，我们这个蛋呢已经炒好了，现在我们来炒蔬菜，把这个油放一点儿，先炒洋葱，把洋葱爆香。炒的这个洋葱呢炒软一点，充分的把这个香味给煸炒出来。我觉得吃炒饭一定得用勺子吃，这样才过瘾。对，一勺子下去，然后呢能吃到各种食材。这个吃炒饭用筷子吃吧，不过瘾，也很难，对，夹起来的时候呢，哎，很费事。虾仁也炒一下，来点虾仁。这个如果有火腿肠的话呢，加点火腿肠，或者是有现成的这个家里这个培根了，是吧？都可以，培根最好了。然后把这些蔬菜放进去。蔬菜里面有大豆菜，还有香菇丁，当然黄瓜，哎，也是不可少的。玉米粒，有点扬州炒饭的意思哈。那一会儿呢，我们炒差不多的时候，我们的米饭呢就要下锅，然后一起跟它来炒，还有我们的蛋。那说到这个铁咸花酱油哈，你看刚才大厨呢为了加点铁，这边呢炒的时候还是要在这个菜里面也加一点酱油，加点酱油。那说到这个铁咸花酱油，我们在吃它的时候有没有什么注意事项需要提醒大家？你像这个铁强化酱油呢，它不像维生素 C 或者是维生素 B 那么不稳定，它的性质呢是非常稳定的，对热不敏感，所以呢，就是你在使用这个铁强化酱油的时候，和用普通的酱油没有任何的区别。当然，现在我们市场上，你像老抽啊、生抽啊，都有这种铁强化版本的，只要你根据你的烹饪方式，根据你的口味选择就好了。比如说我红烧，我就选老抽；我凉拌就选用生抽，都选用这种铁强化版本的就可以。这边我们给这个炒香，有些人做炒饭呢，不大愿意翻锅。我不翻锅我就直接就是炒完汤直接放，待一会儿，然后再动两下。就是这个，我认为炒菜哈，只有你不停的翻锅，你才能一些这个感情的东西融入到菜里面。我印象最深的两句话是大厨两句话，一次是大厨说你自己在家里做菜，然后外边家人在看电视，这才是家的感觉。然后这一次今天大厨说，哎，做这个蛋炒饭想起妈妈的味道。没错，这道菜呢吃出了亲情，也吃出了感情哈。你在做它的时候，也希望你呢给家人来做，给你的朋友来做，给你认为重要的人来炒这道味道酱油炒饭，而且里面还能偷偷的补一点铁元素。好，我们炒的差不多的时候，将蛋花以及用酱油腌制过的隔夜饭放进去一起来炒，大火来炒，是不是？对，大火来炒，炒香它，真香啊！这个炒饭呢一定要有这个锅气，锅气就是这个炒的这个锅呢，就是锅边有点那个微微冒这个热气腾腾的这个白气。好，我们现在炒饭已经出锅了。哎呦，这一份我觉得，如果是饼大厨做的，根本不够两个人吃，是单人份的。给它压一压，对，炒饭一定好，得让它紧实一点。对，不然的话，你吃在嘴中的时候呢，嚼起来是会欠缺很多感觉。用心炒出来的味道酱油炒饭，让我给大厨来个剪彩，这是开启仪式。哇，热气腾腾，充满着家里那种浓厚的亲情在的味道酱油炒饭已经出锅了。喜欢吃炒饭的朋友，现在呢可以在家里试一试。我们三位呢要率先为大家品尝一下，用勺子吃才过瘾呢。
超满足的感觉。对，真的是超满足的感觉。这个铁酱油很好，太香了！我觉得这个酱油炒饭这个酱油味啊，就那么淡淡的一点，而且入味入的很好哎。但我以前吃这种酱油炒的这种炒饭是第一次，我以前从来没有吃过。它这种米粒的这种味道确实和普通的炒饭不一样。没错，而且颗粒感很强。并且呢，有的时候在家里炒饭的时候会发现，有的一些时候啊，炒的你不用心的话，有的位置有这个酱油，有的位置呢就没有酱油。没有酱油哎。但这个呢，因为之前的时候你有用这个酱油，然后呢给它属于是腌制过，所以说米饭呢入味入的很好，从里到外都有酱油的香味。对，并且在吃它的时候还能补充一点铁元素。